这是一起令人膀胱爆炸的案子。一个维修工正在天台嘘嘘，突然感觉身后有人骚扰，他以为是同事恶作剧，反手就是一抓，不料抓到的竟是一只死人脚。一个白衣女鬼正飘荡在半空。等警察赶到后方知，死者竟是当红模特韩婷。在其下体的毛发上，法医发现了男性体液，估计生前曾遭到过侵犯。死亡时间在昨晚8点到12点之间，死因是急性呼吸衰竭，具体诱因还得进一步尸检。由于昨晚下过暴雨，现场的痕迹基本都被冲刷掉了，警方无法提取到有价值的线索。不过尸斑先出现在背部，从这点可以判断出，死者最初的状态是仰卧状，死后才被悬尸天台。如此残忍的手段，难以想象凶手和死者究竟有多大仇。报案人是这个老丁，不知是惊吓过度，还是心里有鬼。面对警方的问话时，他显得特别紧张，但他给的解释是因为害怕偷懒被揭发。原本公司规定，天台每周要例行检查2次，每次都得是2人配合。可搭档宋忠为了省事，就说是老丁一人去1次，反正你不说我不说，就不会有其他人知道。虽然老丁能自圆其说，但陈队还是隐约感觉他有所隐瞒。就在韩婷出事的同一天，网上也炸开了锅，大量他的不雅照泄露了。男主就是他签约的老板魏三，这家伙正在敲韩婷家的门，但迎接他的是满屋子的警察。他似乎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还扬言要控告警方私闯民宅。当听到韩婷的死讯，他惊的是瞠目结舌，满脸错愕。随即他赶紧解释道，自己只是刚好路过，上来看看员工。关于网上那些不雅照片，他说呢，根本不是自己。现在网络技术那么发达，肯定是别人 P 了图。周队没有当面揭穿他的谎话，警方的技术员已经做过甄别，那些照片不存在虚假成分。不过现在也没有证据指向魏三。他离开的时候，男警员特意拍了一下他的肩膀，趁机薅了一根头发带回去化验。从小区保安那了解到，昨晚快8点的样子，韩婷急急忙忙走出了小区，然后上了一辆出租车，隐约听到他说去新源大厦，也就是案发的大楼。他签约的公司也在那栋楼里。保安还记得魏三昨晚来找过韩婷，时间大概是7点15分左右，待了差不多半小时就离开了，看起来还很不高兴。他前脚刚走，韩婷后脚就出去了。警局里，技术员追踪到了艳照上传的地址，竟然就在韩婷家中。难道是他自己曝光的这些照片，想借此炒作一把吗？可他已经是1线模特了，根本不需要这样的热度，况且这么做根本是自毁前程。另一头，尸检报告出来了，韩婷的具体死亡时间是昨晚11点左右，死因是食用过量毒品，造成急性呼吸衰竭，而且毒品是混在红酒中喝下去的。根据目前了解到的情况，韩婷的老板魏三很可疑，此人在圈内的口碑一向不好，和旗下的很多女艺人关系混乱。再结合保安所说的，以及韩婷可能自曝艳照，警方猜测韩婷是想用艳照敲诈魏三。昨晚魏三去他家就是谈这事，结果2人谈崩了，部分照片被发布到了网上。魏三迫于无奈，只得今天又拿钱去摆平韩婷。当时他手里的那个袋子估计就装满了钞票。虽然不能确定魏三就是杀人凶手，但韩婷的死肯定和他有关。与此同时，又一条线索浮出了水面。女警调查到那个老丁有案底，7年前他因强奸未遂被判入狱，难怪之前问话的时候他那么紧张，会不会是这家伙贼喊捉贼呢？陈队立马赶到老丁的工作单位，领导说他中午就辞职不干了，连1个月的工资都没要，看来这老头是想跑路。周队这边找上了魏三，这家伙一直炫耀自己的办公室，沙发是意大利的，办公桌是挪威的，红酒是法国的。周队可没心思听他吹牛逼，趁他接电话的间隙，悄悄取了沙发上的一根长头发。此时陈队追到了火车站，这里人头攒动，所幸从警多年，练就了一双火眼金睛。在老丁即将进站的最后一刻，陈队成功截住了他。面对审讯，老丁反而没了上次的紧张，他满脸愁容地说自己是不走不行，再不走肯定要被宋忠做掉。原来上次回宿舍的时候，他无意间撞见宋忠在往抽屉里藏东西，好奇心的驱使下，他趁对方接电话的间隙，偷偷打开了抽屉，结果看到了满袋子的毒品。不等他缓过神来，门开了，宋忠回来了。毫无疑问，刀已经架在了脖子上，如果不走，宋忠肯定要弄死他。我既不想惹麻烦，我也不想麻烦沾上我。当警方前去宿舍抓捕宋忠时，这家伙早已逃之夭夭。显然，老丁的那一出已经让他嗅到了危险气息。联想到韩婷是毒品食用过量而亡，宋忠又正好是个毒贩子，韩婷的死会不会和他有关呢？审讯室里，魏三情绪激动，坚称韩婷的死和他没半毛钱关系，但在诸多证据面前，他也不得不交代了某些事情，以自证清白。其实韩婷起初只是个小职员，魏三这老色批看中了她的身材和脸蛋，一手将她捧成了当红模特。当然，两人也有着见不得人的交易，但令魏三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韩婷竟然过河拆桥，
用艳照勒索他500万。案发当晚，他去韩婷家就是为了谈这事，可惜没谈拢。我要500万！之后魏三就回了家，一个人喝闷酒，喝多了就躺床上睡着了。家里的阿姨和保姆都可以作证。随即警方去做了核实，魏三没有说谎，法医那边也比对了他的 DNA， 与尸体毛发上的并不相符，他的嫌疑暂时被排除。眼看案子就要陷入僵局，所幸那个出租车司机找到了。当晚他将韩婷送到新源大厦时，韩婷看起来魂不附体的，叫了好几次他才反应过来。等他下车后，司机又发现他手机落在了后座，当时刚好有个电话打进来，对方是个男的，就问了一句到哪了。司机以为是韩婷的男朋友，本想将手机还回去，不料话还没说完就被挂断了。而后他在新源大厦楼下等了1小时，可始终不见韩婷出来。说罢，他拿出了韩婷遗落的手机。从司机提供的线索来看，最后那通电话十分可疑。然而不出所料，对方用的是虚拟号码，现在已经无法追踪。倒是手机里的艳照有疑点，这些照片都是通过彩信接收的，并且清晰度都很低，估计是针孔摄像头偷拍的。根据背景可以判断，地点就在魏三的办公室。而再次来到他的公司，这里竟然已人去楼空，就剩下司机杨伟业还在收拾东西。据他说，公司3000万资金突然凭空消失了。魏三一气之下遣散了所有人员，进到办公室就见这家伙悠然地躺在老板椅上。警员唤了他好几声都没回应，走过去一瞧，竟发现人已经死了。难不成他是破产自杀？但在看到桌上的红酒和毒品时，陈队立马意识到魏三是死于他杀，凶手和杀韩婷的是同一人。随后根据照片的角度，果然在空调口中找到了摄像头，看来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谋杀。韩婷和魏三早就被盯上了。回到警局，技术员立即破解了魏三的办公电脑，发现他们的财务软件被人动了手脚，里面植入了一款非常隐秘的木马。每当财务软件运行的时候，这个木马就会自动启动，神不知鬼不觉地转走一笔资金。那3000万就是这么一点一点被窃取的。很显然，对方是个电脑高手，好在他还没来得及删除收款账号。据此信息很快查到，这笔钱在今儿中午的时候被人分多次取走了。这个人正是警方在追查的宋仲。根据他潜逃路线的监控，警方不多时就找到了他的窝点。这屋里竟摆满了韩婷的照片，甚至还有他的灵台。而宋仲正奄奄一息躺在地上，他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从嘴里挤出来一个洋字。陈队立马想到了魏三的司机杨伟业，没错，真正的幕后黑手就是他。宋仲不过是他的一枚棋子。原本杨伟业和韩婷是情侣，可后来韩婷攀上了魏三。你也不看看你自己，长得不帅也就算了，没房没车没钱，不是你有什么呀？杨伟业，我告诉你，我韩文婷不是一个高尚的人，不可能跟你一起吃苦，不可能跟你一起受罪。羞辱完杨伟业，韩婷转身就投入了魏三的怀抱。也就是从这一刻起，杨伟业的复仇开始了。消失一段时间后，他打入了魏三的公司，成为了他的司机，并以艳照威胁韩婷，令他不敢声张。之后又用这些照片让韩婷勒索魏三500万。案发当晚，他逼迫韩婷来到魏三的办公室。想起这二人在沙发上干的龌龊事，杨伟业恨得牙痒痒，强行与韩婷发生了关系。事后又逼着他喝下有毒的红酒。杨伟业对自己的计划很满意，只要完成最后一步，踏上飞机逃去不法之地，他就可以逍遥法外了。然而在狡猾的狐狸终究斗不过聪明的猎人，在机场等着他的是人民警察，一副银手镯结束了他那变态的爱情。